程凯养生说2021，咳嗽的时候，有痰或干咳，哪一个更严重呢？其实关于回答这个问题，我们要对咳嗽进行分类。首先分类成为干咳和有痰的咳嗽，其次再把有痰的咳嗽分类成为咳黄痰和咳白痰。当然还有一个极端的情况，咳什么另外颜色的，比如说绿的、有脓的，这个内容啊，因为涉及到很严重的一些疾病，你必须要去医院当中去治疗。我们给您提供的养生保健方法就不能够快速的有效，就不能够特别针对性。所以我建议您，如果有那种情况的话，请您及时到医院就医，特别是伴有发烧的时候。其实现在，如果您以前没有这种情况，现在出现了干咳、咽痒的情况，也要及时就医，因为这也是新冠感染之后的早期症状。好，那么我们界定好了，这不是那种浓痰，不是那种绿颜色的或者带血丝的这样的痰，也不是新冠肺炎。排除了这些问题之后，我们看一看这种咽干或者有痰白或痰黄这样的情况的时候，我们该如何治疗？我们该如何进行自我保健呢？穴位该如何发挥作用呢？首先我们来看一看干咳。在以前的节目当中，我们特别讲过，如果你出现干咳，嗓子里面发干干咳没痰，这种情况下呢，可能会在2个脏腑。第一个脏腑呢是在肺，往往是肺阴亏、肺阴不足的表现。比如说像我们做职业、做老师，说话比较多所以叫水经常得喝水润润喉。如果您说话比较多，耗伤肺阴，或者是在一定的特定的节气当中，比如说像秋燥的时候，就容易出现咽干咽痒的情况，这时候伴有干咳出现。还有一些朋友是在感冒引起的上呼吸道感染出现的一些咳嗽的症状，急性期过去了以后，但是修复期、恢复期，嗓子里边还是有一些干痒的情况。这种遗留的症状也符合肺阴亏的表现。此时有经验的朋友经常会用点什么麦冬百合沙参泡水代茶饮，起到滋阴、润喉、利咽的作用。那如果我们用穴位的话，我们往往会用我们手腕处的列缺。列缺的取穴方法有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，手腕要伸直手腕不要屈，要伸直，双手虎口相对，食指放在我们拇指根部桡骨茎突的侧面，这时候你的食指下面会摸到一个骨棱或者叫骨槽有一个槽，感觉是一个筋组成的槽。这时候你的食指下面会摸到一个槽，这是2条肌腱之间的缝隙，列缺穴就在这个缝隙之内。我们在这个位置手拇指放在这儿，向我们手腕的方向、拇指的方向来轻轻的依次去推或者是点揉。随着这样的点揉，您的口腔里就开始润泽起来有这样的干咳、干痒的情况，就不妨多做几次。可是如果您的咳嗽时间比较长，老慢支了，好几年了，到点就发作，受点影响就出现，感冒之后这个症状遗留时间也非常长，这时候不仅是肺阴不足，还会有什么肾阴亏虚，肺肾阴虚成为这种情况的病机。所以此时不仅要滋养肺阴，还要滋养肾阴。我们有一组对儿穴，以前也专门介绍过，一个是手腕部的列缺，一个是足踝部的照海穴。照海穴在我们足踝的内侧，这是我们的内踝高点，向下，在内踝的下方略向下有一个小小的凹槽，就在这个位置之内，这就是照海穴。照海穴也有清咽的作用、利咽的作用，同时有滋阴润燥的作用。它是足少阴肾经的穴位，和列缺搭配在一起，正好是8脉交汇穴当中重要的一对儿，专门治疗咽喉部
发干、发痒、干咳这种情况。那么如果嗓子里边有痰，又该怎么办呢？我们看有痰的时候，经常问患者，您咳这个痰是什么样的痰？患者往往说，我这痰啊是黄颜色的，或者是白颜色的。那我们就会问，您这痰是黏的呀，还是清晰的泡沫的呀？好，我们就这样来分类。首先把它分成什么呢？白的和黄的。白是什么意思啊？局部啊有一些渗出物，但是呢，它又不是那种炎性反应，就是局部啊没有什么明显的炎症。如果有炎症，往往这个渗出物就会变黄。所以我们除了有咳嗽的症状之外，往往嗓子里边还会有疼的情况，这就是痰发黄。那么痰发黄怎么办？我们可以选2个穴位来刺血，来清热。一个是手太阴肺经在拇指指甲根角处的少商穴，另外一个呢是手阳明大肠经的商阳穴，2个都在指甲根角处，靠近拇指这边这一侧。那么我们在这儿呢，用一次性刺血针点刺出血，挤出2-3滴血，它是有清咽、消肿、清热、解毒这样的作用，对炎性反应造成的局部的肿痛出现的黄痰的情况，它有不错的治疗作用。那么如果痰是白的，局部炎症并不明显，是渗出。那么这种渗出为什么会引起？我们得问患者，您这个白色的痰是黏的呀，难以咳出的呀，还是这种清晰的容易咳出的泡沫状的呀？好，如果是前者往往病本并不在肺，也不在气道。我们以前专门讲过梅核气，也专门讲过胃食管反流病，讲过它的病机，是因为我们的胃的内容物反流刺激食道黏膜，控制食道黏膜的神经是迷走神经，这个神经兴奋起来，同时它还控制我们支气管黏膜，于是支气管黏膜也兴奋起来，于是就有不断的有渗出物在这儿，你总觉得这儿如鲠在喉，吞咽不下，这个感觉就是那种白痰。有些朋友说我没有这种病，但是呢，我这种情况就是晨起之后才比较明显。那是因为我们仰卧体位的时候，胃的内容物更容易向上反流刺激。可能您没有明显的胃食管反流病，但是因为体位的原因，或者因为你胆汁分泌时间的规律的变化，而造成了胃的内容物酸性物质存留时间过长。那么不管是气体还是液体反流刺激，包括食道口，就是喷门口的一些松弛，都可能会导致这种情况出现。总之，这种情况的问题是在胃影响到肺，而不是在肺或气道本身。那用什么方法来处理呢？我们以前也专门介绍过，就是用尺泽这个穴位，用手掌拍击肘窝尺泽，拍击出痧，1天1次，微微出痧就可以，2边都可以来做，这样就可以有抑酸的作用，防止反流的作用，从而解决您的咽喉部有这种黏白痰的情况。那么这是白的黏的情况。如果是白的清晰的泡沫状的情况，往往是心肺功能不全。很多人因为长期的心功能不足，造成的给肺的供血出现了异常，就是我们的营养交换、气体交换出现了问题，心肺功能不够旺盛。所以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就要用一个补的穴位。这个补的穴位是什么呢？就是手太阴肺经的原穴太渊，也就是我们寸口搏动处脉动的地方，在腕部的横纹上，手拇指的根部桡动脉的搏动处叫太渊。这个穴位又叫做脉会。我们在这个位置轻轻的抚摸，或者如果是秋冬季节天冷的时候，您可以用艾灸在此轻轻艾灸，就是悬灸它不要直接灸，悬灸，距离1到2厘米左右，让它局部发热即可。用这样的方法呢，可以补益肺气，可以提升心肺之阳气，对咳白痰那种清晰的泡沫状的痰是有不错的帮助的。如果太渊效果还不明显，再加上后背部的膏肓穴，膏肓穴以前我们也专门介绍过，在这儿就不做详细的解读了。好，你看
在这种自己可以处理的一些类型当中，也分很多种情况。所以也请朋友们理解，有的时候您问了一个症状，我可能就得花上10几分钟的时间给你分类讲清楚来，或者问你几个问题，根据你提供的不同的症状表现，然后我们来判断它属于哪条经，它属于哪个脏腑，还是单一脏腑，还是多一脏腑，还是阴还是阳，这样我们选择的穴位和处理的方法都会有所不同。这就是中医的辨证论治。感谢大家长期收看程凯养生说系列健康视频。21年的养生说视频已经开通专栏，陆续更新当中，预计达到300集的内容。20年的250集内容已经放在程凯养生说2020的专栏当中，欢迎大家长期收看。